今天早上一睡醒不久呢，就听见我的窗外这里有动静了，然后就来给伯看看一下，哦，然后就看到了这些布置，哦，然后那边呢，感觉像是他们的舞台了，哦，他那边是有写，五哈市启程庆典，哦。然后我刚刚有上网查了一下这个五花式是什么啦，哦，原来是一个励志旅行真人秀，所以呢这边是应该是要在拍摄啦，哦，今天，啊，我是没有办法进去看啦，因为刚刚看到有人在这边啊长着，哦，所以只能在这边看啦。然后现在呢已经是早上九点啦，你看它这边哦其实是起雾了，哦，它的这个温度呢现在应该大概只有17-18度左右，是蛮冷的，突然间降温降到很够力，啊，我觉得我要再待多一下子才出发了，要不然我真的是会很冷。他们现在开始拍摄了，哦，原来真人秀呢就是这样子拍的，哦，很多个这个摄影机耶，哦，这些是哪个明星，没有一个我认识的。五哈市，啊，你们到时候看看五哈市有没有这个场面呢，啊？啊，就先走，然后等一下应该会走到那个他们的舞台那边去吧。哦，哦，我们的节目开始了，很像这个zombie逼，哦，你看全部这样子黑衣人，哦，这样跑跑跑跑跑 OK， 好玩了，好，还有这个航拍，好了，我也差不多要开始出发了，有点迟了。在离开勐腊镇之前呢，我先吃个早餐了。我在一个早餐店这里呢，点了他们的，这个叫面干啦，一碗才8块钱人民币，大概是马币5.2块左右。哦，然后这些是它的料可以添加的，哦，很多料耶。啊，这个就是它的店面啦，啊，是长这个样子，啊，这边也可以吃。OK， 好，先开动了。现在呢，又回到了他们的国道了。哦，还是那一句，这里的国道呢，真的是超好骑的。哦，它的车又很少，然后又有很多这个树林啊，它的环境非常非常的好。我觉得这边的车哦，很多都应该是用那个高速了，所以这个国道呢就比较少车了。那我接下来在中国的计划呢，因为我只能在中国待15天，所以其实去不了太多地方了，也去不了很远了，所以我只是打算直接待在一个地方，然后就在那里探索就好了。好，那我会计划在西双版纳那里待了。好，因为在西双版纳那里呢，我是找到蛮便宜的这个青旅啦，所以可以在那边待蛮久一下。好，我现在呢来到了一个小甘崩小村庄，哦，我们这边很多菜园，哦，然后你看这些山也是很漂亮，啊，这叫做曼将，哦，那个字是肚腩的，啊，种很多加工，啊，这边是种菜，蛮漂亮的一个小地方，乡区，曼江南小组，这个是他们的巴士站，哦，好可爱，哦，乡区的地方就长这个样子，你看他们的屋子哦，屋顶哦，很特别的，被挡住了。他们的屋顶，我觉得很漂亮哎。很美很美的一个地方。买杂货的。
好舒服哦。现在的天气呢，凉凉，哦，它的风是凉的。哦，这间是他们的幼儿园诶，蛮大间一下的幼儿园。哦，看，然后看这边的菜园，大棚的。哦，有一位老哥，他在这里骑着摩托跟我聊天。老哥你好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刘伟。刘伟，哎，我也姓刘，哎，同姓啊。哎，老哥的摩托啊，就这条国道，很漂亮的国道。我觉得你们中国的国道很漂亮，哎，好，我好喜欢。你看，好多这个树林，非常非常的美。哦，有狗啊，有卡车了前面。你们看他们的国道，哇，几像这个大呢啊。哦，旁边两旁美美的这个树啊，超美超美的啊。现在又来到了一个啊，这个应该是小村吧。哦，前面那位大哥呢，他说要一起吃饭啊，所以我们就在这个村这里先停一下了啊。今天的午餐呢，点了一盘鸡蛋炒饭了，然后这位大哥呢也跟我一样点了一盘鸡蛋炒饭了啊。哎，我们在这个路旁的一个饭店这里享用了，就是一个这样子小小的饭店，只有三个桌子而已。哦，啊，这边有一只小黑猫，啊，喵喵。嘿，哦，爬上去了。哎，好，那先开动了。刚刚的那一餐呢，是那位刘伟大哥请我吃的啊，非常非常的感谢他了。哦，话说呢，这个刘伟大哥哦，他其实是刚刚从缅甸回来了。哦，他也是其中一个被骗去缅甸做工的人啦，也就是所谓的被卖猪仔啦。哦，他跟我说了，他第一天进去的时候呢，就想要出来了，但是里面的人呢就不放他走啊。哦，所以他在那边呢是待了半年哦，他讲就像坐牢一样。哦，然后现在他是花了10万人民币。啊，现在才可以出来了。啊，他在这边呢是买了一辆这个摩托，然后他是打算从云南这边呢骑摩托回到他的家乡了。他的家乡是在湖南，哦，大概要骑个4-5天左右吧。哦，啊，希望他平安抵达啊，回到家了。你看这个村的大门，蒙远城子村，哎，很漂亮嘞。哦，感觉我可以转进去里面看一下。什么老中华民族共同体意识，你看它的屋子，哎，很美耶这边。然后这边哇，还有一条这样子的小流，小河流。好，哎，漂亮耶这个村，它是一个旅游景点吗？哇，看一下这边有个地图，金蒙远里啊，金门远游览市意图 ，OK。它的地图大概是这样啊，我就啊去走走看呐。我感觉这边环境不错哎，啊，也有这个洗手台，他们的屋顶哦很漂亮哎，我很喜欢哎，哦。哦，这个是一个村，还是一个旅游景点？好像美啊！这边有壁画。哇，来，还有壁画。这应该是游客吧。青山绿水就是金山银山啊。这边有一个洗手台，这是壁画。我觉得它是一个村，然后又是一个旅游景点啊。哦，你看是有人住的。哎呦，
有一个门。哦，哎，走上去先。哎呀 ，OK。哦，原来在他的村子旁边呢，还是有一个景点的，叫做蒙远仙境。哦，他的景点应该是这边啦。哦，然后这一个就是我刚刚经过的那个河旁边的村庄了。所以这边这一排，它应该是做来给游客的啦。它的景点是在这边，我们进去看，应该是有收费的啦。我看到了售票处，我觉得应该是会很贵啦。啊，它的地方蛮不错的，去看一下游客中心，有房车哎，雨林灵动康养天堂。好，看一下多少钱。看到它的价钱了，这边，门票55元，哇，好贵好贵，55元就大概是马币30多块了，哦，所以这个，就不进了 ，OK， 就这样，拜拜。我现在呢是在下这坡了，好，下坡的时候呢，我最不喜欢的就是前面遇到一辆萝莉了，因为它会挡到我的路，哦，然后我又没有办法割它哦。看他的这个白鸭那边全部出烟了。现在是傍晚6:05了。那我在国道旁边呢，找到了一个地方。然后这个呢是在河旁边的。然后今晚呢就在这边扎营啦。哦，他那边前面那边呢是一条河来的啦。哦，那这个地方呢，它其实是一个鱼市啦。哦，但是啊这个鱼市呢，它是周末才开的，这些是给他们吃东西的哦。今天是星期三，所以啊是不会有人过来了。这个仪式的名字叫做曼打鸠周末乡村仪式哦。这边是它的一些孔炮这样子啊，然后这边还有这个啊洗手的。是有水可以用的，哦，蛮不错的。哎，那我今天呢，一共是骑了95公里了，明天再骑多大概70公里呢，就会到西双版纳了。哦，西双版纳的一个地方叫做景洪市的地方，哦，我就会在那边落脚了。啊，今晚下雨的话呢，我就可以搬进来这里了。哦，啊，话说哦，我今天一共只花了8元人民币耶，哦，我觉得我超省了，太强了。好 ，OK， 好，我要进去休息了。现在已经是很多蚊子了。